再有一个呢，我们用到的是这个生姜。生姜的话，我们清洗干净之后，把它切成片状，或者是切成这个丝状备用。再有一个呢，我们用到呢是这个泡椒。泡椒的话，一般我们在这个菜市场进行采购就可以了，当然也可以自己腌制。我们还用到呢有这个是菜椒，或者是用这个灯笼椒都可以，只要是这个辣椒。再有一个呢，我们用到呢是这个干木耳，还有这个干黄花。木耳跟这个黄花呢，我们就是用这个清水来浸泡，浸泡过后。待会呢就是装这个成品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做下一步的操作，也就是讲解一下这个高汤怎么熬制。